山路上一辆白色休旅车正要准备转弯，这时对向骑来一辆重机，只是骑士怎么越骑越近，跨越双黄线，最后撞上休旅车，看得后方驾驶心惊胆战。骑士倒地后，后方又立刻出现另一辆车，幸好对方车速不快，没发生第二次意外。哇！事情发生在1号下午2点多，新北平溪的静安路二段，一名23岁李姓重机女骑士在过弯时，似乎角度没有抓好，出弯时才发现根本偏离路线了，造成骑士擦挫伤，所幸并无大碍，目前全案厘清事故原因中。但过弯真的要放慢速度，尤其来到像这样比较窄的山路，以为自己在线内，其实根本有一半的车身在对向，结果这擦身而过，后车差点也跟着撞了上去。一辆游览车载着28名游客参加完活动，从宜兰行经台七甲回台北，同样也发生类似的意外车祸，只是他会这样偏离车道，原来是酒后上路。徐南金呼气酒测检验，酒测值达1.00毫克，全案依公共危险罪移送台湾宜兰地方检察署侦办。来到山路弯弯曲曲的，有些人确实喜欢这过弯的快感，但进出弯还记得要速度放慢一点，以免失控。只是更不应该的是，酒后还开车，幸好没有人受伤，驾驶还是得先面临公共危险罪的刑责。TVBS 新闻刘新奎、简大成、何云婷，新北宜兰采访报道。TVBS 新闻直播回到 YouTube 频道了，提醒您每周一到周五的晚间7点到9点，由新化主播为各位新闻化重点，记得一定要来参加直播。